风之塔公园位于香港鸭绿洲北岸，与其他公园最大的不同便是风之塔公园里拥有知名的风之塔观景台。除了抢眼的渔船造型之外，风之塔观景台更会随着风速而变色。当你看到风之塔从绿色慢慢变到红色，便可知道风速可是在不断的增强中。来到香港鸭绿洲的旅客，在吃饱喝足后，不妨到风之塔公园吹风散步，看着美丽的风之塔观景台随着风速缓缓变色，享受惬意的香港小旅行。